慢着。怎么了？还有什么事吗？我想请你帮我一个忙。没问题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你直说就行。桃山所有的人和动物都被诅咒了，全都得了一种怪病。怪病？对，刚才送你们来的那个老农，他脸上的红斑你应该看见了吧。难道以你的医术也医治不好吗？这种怪病是被诅咒的，所以并非我能够医治，除非取到被封印的开天神符，才能破除这个诅咒，解救桃山所有的苍生。山女，且不说你救了哮天犬，就算你没有救他，这个忙我也一定会帮。只是我们的法力到了这里以后完全施展不出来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是桃山的诅咒会让所有神通广大的人在这里都施展不出来的，只有凭借着毅力和体力才能找到这把开天神符。原来是这样，难怪我和哮天犬飞到桃山的时候就掉了下来。山女，那你告诉我那开天神符在哪儿，我立刻去找。你手上的银尖宝戟是取得开天神符的关键。银尖宝戟是关键？对，等到今夜亥时一过，月光就会洒落在地面上，银尖宝戟就会指引方向。